好，我们给我们新郎哥一个鼓励的掌声，好不好？新郎哥又那个摇，来啊，摇啊，摇啊，摇啊！这个嘉宾主要考验我们新郎哥，你看啊，要考验他，要不然没这么容易请到我们这么漂亮的新娘子，对不对？要考验他的一个考试先。开香槟其实也不简单的，也要有经验的。来，新郎哥用力的摇，来，两个人一起摇也可以。来 ，Yes。好，香槟酒一开，好事自然来。然后有请这位啊，杏仁冻真爱的香槟，也祝福他们相敬如宾。正满满，倒满满，象征着幸福美满。从此，这对新人步向幸福美满的人生，建立起一个幸福美满的快乐婚姻家庭。今朝叫门两旁开，好事天成笑着来，美满良缘天注定，恩爱到老共一生。叫天成并连理，白头偕老共比翼。你看，我们这对新人将下面酒也斟得满满的。也象征着他们的事业、婚姻、爱情都圆圆满满。好，今天我们是几级课交杯酒仪式，来，我们有请新郎新娘到台的中间来啊，让在座的亲朋戚友们替你们做一个。